怀天沙为了救你，去找了温归，他却急急忙忙带着阿依娜躲到城外去了。怀天沙亲眼看见，追都没追上。他总算可以安安稳稳的过日子了。我看这个温归，自从有了阿依娜，他就不管你了。我被自己的夫君关在这里，怎么能怪别人呢？温归不掺和我的事情，挺好的，省得他又为我做出什么破格的事情来。再惹怒了昆弥，不好。那你怎么办呀？我自然有办法。经过了这么多事，温归终于可以和阿依拉安安稳稳的过日子了。我没关系，会好的。去告诉所有的人，不许去找温归，也告诉怀大哥，任何情况下不可以轻举妄动，不能做出冲动的事情，记住了吗？姑娘，时候不早了啊。记住，任何时候不要轻举妄动。公主，你保重。去吧。拜见昆弥，我等奉吾皇旨意，前几日就已经向昆弥要人，可是昆弥说要自己拿人。为了两方邦交，我等已经让步。昨日就该将叛将李陵交予我等回去复命，可是昆弥却一拖再拖。关于此事，我希望昆弥能够给一个说法。昆弥，义律将军求见。拜见昆弥。昆弥，他是匈奴大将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哎，周将军别急，这不是在长安，也不是在匈奴，这是在乌孙。来便是客。义律将军突然到访，是有何急事吗？我是奉大单于的命令，特来将我右校尉李陵带回去。那李陵乃是我大汉叛将，不顾祖宗颜面，做了你匈奴的走狗，理应由我押回长安，论罪处斩。哼，好大的口气！我匈奴单于的女婿，岂容你说斩就斩了？此行我带来3000精兵，要想带走李陵，先过我这关。我敦煌驻军3万有余，要想一战，我等愿意奉陪。哎，好了，二位将军，别吵了，这个是在我乌孙的朝堂，请各位注意一下自己的言行。我乌孙向来中立，做事情从来不偏不倚。可现在这李陵只有一人，你们说我该怎么办？交给我，让我带回去。不，交给我，让我带回去。交给我。哎，二位别争了，再怎么争，这人只有一个，无论交给谁，另一方都会失望。要不这样，二位先回去，再休息几天，啊，等我跟我的大臣们再商议一下，给二位一个两全其美的答复。昆弥，我大汉军令如山，我这次来就是为了把李陵带走，可是昆弥却一拖再拖，拖到现在都不放人。我违背皇命事小啊！若是皇上知道此事，龙颜大怒，到那时候会是什么后果，我可就承担不了了。大胆！你竟敢威胁昆弥！末将不敢，忠言逆耳，末将只是实话实说罢了。昆弥，我连夜赶来，也是奉了大单于的命令。若今日不能将李陵带回，大单于那儿我也没法交代。那好吧，既然二位将军都逼着我要人，
右大将，臣在。把右夫人带上来。事情因她而起，也该由她给二位一个交代。喂。解忧给昆弥请安。右夫人，这位就是敦煌都尉周将军，他是为李陵的事而来的。拜见公主。周将军收到你的书信，奉了汉帝的旨意，特地来捉拿李陵回去。而这位义律将军，也是奉了大单于的命令，要把李陵带回去。他们二人都向孤要人。你说说，孤该怎么办？二位将军，李陵已经走了。什么？我已经把他放走了。公主，不是你写信让我等里应外合，一起将叛将李陵抓回长安吗？你为何？你说放人就放人，本将偏不信。李陵一定还在乌孙。解忧所说句句属实。那封密信不是我写的，而是有人借我的名义想陷害我。昨天夜里我已经放走李陵，他现在已经远离赤虎城，远走高飞了。李陵可是违背了大单于的命令，私自来到乌孙。大单于让我将其押回，他人到底在哪儿？天下之大，何愁没有藏身之处？他在哪儿，我不知道。他会去哪儿是他的自由，我只知道他已经走了。公主，你可知道，你这么做是犯了欺君之罪啊！解忧之罪，而且是犯了欺君之罪，欺骗了两位君王，所有罪责解忧一人承担。两位将军不如把消息放出去，解忧在大牢里随时等候处置。昆明，我要说的话已经说完了，你可以下令让我回大牢了。二位将军听到解忧所说，人他已经放走了。为了尊重两国，孤已经将他暂且收押，现在就等大汉和匈奴的回复，对他再做处置。好了，今天朝会就到这儿吧。退下。喂。这么一来，解忧私放李陵的事儿会传遍天下，到时候乌孙、大汉、匈奴都不会放过他。没错，这都是夫人运筹帷幄、安排妥当的结果。我只是没有想到，他表面上看起来柔弱，胆子居然这么大，竟敢在朝廷上承认罪行。他肯定是知道自己必死无疑了，所以才无所顾忌。越是无所顾忌的人，我们越要小心。从现在看来，我们的计划还算顺利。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我们还要加把劲儿。夫人怎么说，小侯怎么做。不是安排好了吗？你主外，我主内。现在就该看我的了。母后，来了。拜见昆弥。不用了，你有孕在身，
坐下吧。孩儿给母后请安。昆弥最近是否有许多正事？到我这儿来的次数，可比以前少多了。孩儿最近一直公务繁忙，所以没能抽出身来，请母后见谅。昆弥如此辛苦，你也不想想，是谁给你带来这么多的麻烦？母后，您都知道了。哼，我怎么会不知道啊？你的右夫人已经当着满朝文武的面，不是都已经坦白了吗？不要说我这个住在宫里的老妇人，恐怕就连乌孙草原上的放羊娃都已经知道了刘解忧的事。母后，儿子，我想说一些话，也许不中听，但都是为你好。你从小到大，一直是刚毅果决，待人接物有主见有分寸，从来不会因为感情影响理智。可唯独这个刘解忧，自从他进到宫里来，一连好几件事，你都因为他的举动影响到了你的决定。过去的事就算了，但这件事，你一定要谨慎，万万不能感情用事。你要知道，这件事已经不是乌孙的家事。对刘解忧，你不能再像以前那样偏袒，一丝一毫都不可以。母后，对待后宫，孩儿一向是一视同仁，从未有过偏袒。好，你既然说一视同仁，我就想听听，你对刘解忧是想怎么处置他？处置的事情不归我管。这回刘解忧犯的是滔天大罪，大汗和匈奴那边过几日就会有书信来，到时候便知怎么处置他。只要你别再心软，怎么处置刘解忧，自然会想出一个办法。哦，我还要提醒你一下，左夫人的孩子就要出生了，你既然说要一视同仁，那就要考虑到乌孙的未来。母后提醒的是，孩儿一定谨记。起来吧。昆弥，我与右夫人情同姐妹，如今她犯了大罪，我想去看看她，陪她说说话。虎姑心地善良，还念着她们姐妹情谊，昆弥，就让她去吧。这……母后吩咐，孩儿一定照办。谢昆弥。不过你得记住，解忧被关在哪儿，不得向任何人透露。昆弥放心。是我。左夫人。对呀，我来看看你，在这住的还好吗？好啊，清清静静的。听说你的所作所为，我心里佩服，所以过来看看你。我们俩现在是见一面少一面了。解忧所做的一切，都是应该做的。左夫人现在有孕在身，还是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妹妹，
那封信是我写的。真是你。对呀，一封写给李陵，一封写给汉军。我刚刚说我佩服你，是真心的。我伪造书信引来李陵和汉军，又告诉匈奴，本来是想让昆明治你一个擅自做主、私通汉朝的罪名，没想到你的胆子这么大，居然擅自放走李陵，惹怒了昆明不说，还得罪了匈奴和汉朝，你这不是找死吗？这段时间我在大牢里，也没有什么事情可以做，我就可以想一想过往的经历，什么事情是该做的，什么事情是不该做的。关于放走李将军这件事情，我想了很多遍，就算再给我一次选择的机会，我还是会这么做，因为他是我的朋友，是我的恩人。我刘解忧做事从来都是问心无愧，我愿意接受昆明的一切责罚。你认为昆明会责罚你？我告诉你，他不会责罚你，他会杀了你。因为只有杀了你，他才能继续做他的昆明，才能给匈奴和汉朝一个交代。这就是政治。政治没有中间地带，你不用抱任何幻想。姐姐想多了。我希望昆明能够处死我。我希望他处死我以后，可以将我的尸骨运回我的故乡。这是我唯一的心愿。解忧，如果你要求我，我可能会在昆明面前帮你美言几句。我不会求你的，因为今天我明白了，死去不一定比活着还痛苦。真的。你怎么了？不用你管。你这样头疼多长时间了？怀孕时头疼非同小可。快告诉我，这个症状我也曾经有过，我也曾经有过孩子，我可以帮你。已经有2、3日了，每日都有4、5次。找太医看过了，可是还没见好。你这个症状非比寻常，不能用普通的方子，你去找医硕，让他帮你诊治。我才不要找汉医呢！别想来害我的孩子。也是啊，像我这样将死的人，不知道哪一天就会置你和你的孩子于死地，还是防着点我好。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是好好想想你自己吧。我的孩子一定会平安出世，未来当上乌孙的昆明。你还是好好想想怎么向昆明求情吧。恭送左夫人。温归，这是刚刚做好的肉干和奶酒，尝尝吧。哎呦，说好了我照顾你的，怎么又变成你照顾我了？哎，这汤泉泡完之后，头疼有没有好点？我让夫人歇着，可她偏偏不肯，非要亲手给将军您弄，说我们弄得她不放心。就你话多，先下去吧。喂，我呀是怕他们做的不用心，哎，我来，影响了我们出游的好心情。怎么会呢？自打出来这几天，没有了王庭和军务上那些烦恼，我这心情好得很。我这想起来好像很久没过过这样的日子了。只要你舒心就好了。
其实这几天你陪着我呀，也是我结婚到现在最幸福的日子。我真想可以一直这么过下去。说不好，之前这么长时间以来都没让你得到过这么简单的幸福，对不起。看你说的，我已经很知足了。只要你陪在我身边，就是我最大的幸福。翁归，我想给你一个全天下最幸福的家。来。其实我知道，你心里还是有很多东西放不下。我并不打算代替他，我只是希望你可以知道，别人的东西终究是别人的，你该珍惜属于你自己的。我会的。所以，过去的那些，我们就让它过去吧。我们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你干嘛去？哦，我命人拿羊肉和草药炖了汤，我去看看炖好了没。那让小一去就好了。我去吧，这一直以来都是你在照顾我，也给我个机会，让我好好照顾照顾你。那好，多谢夫君。将军，汤弄好了，我正要给夫人端过去。我要的东西呢？哦，快点。将军，要是夫人发现，您可千万别说是我给您的。哎呀，这是酒香啊！哎呀，你听说了吗？右夫人出事了。啊？哎呀，是吗？啊，没想到右夫人这次惹了这么大的事儿。是啊，听说都被关进死牢了。啊！拜见将军，拜见将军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们没说什么呀，将军。是。你们刚才说，右夫人被关入死牢了。大人，您听错了吧？小的们真的没说。但饶了我。刚才到底说什么？告诉我。我说实话，要不然我掐断你脖子。王贵，你放手！放手！你放开他！是我不让他说的。是你。是你让他们故意隐瞒我的。是。解忧他到底怎么了？不是我故意要对你隐瞒解忧的事儿，我是怕你受牵连。解忧他到底怎么了？解忧私通汉朝，骗来匈奴单于的女婿李陵，想将他送给汉武帝，可不知道为什么他又私自放走了李陵。现在大汉和匈奴都在向乌孙要人，昆明已经把他关起来了。怎么会这样呢？怎么会这样呢？王兄他怎么会如此冷酷无情呢？这事都怪解忧他自己。你想想，如果你是昆明，怎么能接受自己的夫人骗自己呢？你去哪儿？放开我阿依拉，我要去救她。不，你不能去，你会受牵连的，你根本救不了她。即便我救不了她，我也总比待在这里什么都不做要强。王贵，王贵！驾！驾！你真的没办法？真的没办法。你知道我在说什么？我当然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可是你知道现在乌孙是什么状况吗？先不说解忧以前的事，就说他放走李陵这一件事，就给了大汉和匈奴向我乌孙出兵的借口。现在乌孙已经处在两难的境地了。她是你的夫人，是你的妻子，你有责任和义务去保护她。可我现在要保护的是乌孙，是乌孙。他人呢？在牢里。你真的为了乌孙要牺牲解忧？你要真这么做，我可不认你这个哥哥。住口！这是一个你当弟弟该说的话吗？
我告诉你，这件事情你最好也别管。这有2封信，你自己看看。一封信是汉帝寄来的，让我把解忧押回长安；另一封信是匈奴大单于寄来的。你不会真的要把解忧交给匈奴吧？王兄，你知道我从小到大从来不求人，不是我不救他，是我根本救不了他。我再问你最后一句，你救不救？这事儿，你得去问匈奴大单于和汉帝。你不救，我救。站住！木哈兹，传我令，让右大将严加看管刘解忧。除孤之外，任何人不得接近牢房。违令者，格杀无论。王兄，你不仁，我却不能不义。这次即便是拼了性命，也要救他。王贵，王贵！这把匕首你带好，只要你把它带在身边，无论你走到哪，我都会找到你。你说了，只要我带着这把匕首，不管我走到哪儿，你都会找到我。你找了吗？你找了吗？翁贵回来了，来接他的解忧了。哪怕是到天涯海角，哪怕没有回头路，我也要带你走。将来，你的身边会有个我，我的身边也会有个你。不是我不救他，是我根本救不了他。这事儿，你得去问问匈奴大单于和汉帝。翁贵，翁贵，昆明，昆明。翁归反了。故事到了，你下去吧。
诸位，你们都是跟随我多年，出生入死、并肩作战的兄弟。我知道，若是在平时，无论我说部队杀向何方，你们都会即刻动身，毫不犹豫。无论我说我们要向谁发起攻击，你们都会奋不顾身，以命相搏。可是今天，有些事情我必须要跟你们说清楚。今天我们将要进攻的地方是我们的家乡，是我们的都城赤谷城。而且我并没有昆弥的授意，我翁归是擅自起兵，你们知道，擅自起兵将会被视作是谋反。可我并不是要造反，我之所以这么做，是因为右夫人解忧公主她被坏人陷害，我们的昆弥她听信谗言，把解忧公主关入大牢，说要即刻处死她，所以我必须要赶回去救她。我知道你们都是乌孙的好男儿，你们对我毫无条件的信任，所以我也必须给你们一个交代。一旦失败，我们将被视作是乌孙的罪人，你们的名字将永远刻在乌孙的耻辱柱上。今天若是任何人不跟我走，我翁归绝不阻拦。可是有几句话，我想问一下各位：是谁不远万里来到乌孙，为乌孙带来了和平？是解忧公主。大声说，我听不见。是解忧公主。是谁关心我们、爱护我们，对待我们每一个人，就像对待自己的亲人一样？解忧公主！是谁在我们进攻大渊的时候，在我们缺少粮草的时候，变卖自己的嫁妆换来粮草，送到前线救了我们的命？是解忧公主！是谁为了前线将士们的性命，丢掉了自己的孩子？是解忧公主！不错，是解忧公主。我翁归和你们一样，受过公主的恩惠，这条命是公主给的。今天要走要留，你们自己说了算。命是公主给的，我跟你走。解忧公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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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兄弟们，解忧公主！给我杀向赤谷城！解忧公主！解忧公主！解忧公主！殿下，让兄弟们再送你一程吧。不必了，你们先回去吧。记住，给你留着2万精锐，可不是吃干饭的。时刻注意匈奴动向，若有任何异动，记得随机应变，事急从权，可先斩后奏。喂。禀昆弥，翁归殿下派人送来书信。昆弥，翁归让我释放解忧，清除奸佞，如若不然，他就攻城。哼，翁归殿下真是糊涂。昆弥关右夫人，那是为了平息匈奴和大汉的怒气，怎么会真的处决她呢？他哪懂孤的苦心，他就知道威胁孤。庶子不与为谋，我倒要看看，我不放解忧，他敢不敢攻城？昆弥息怒，莫哈自以为翁归殿下万不敢有这种大逆不道之举。不用你替他求情。传我令，
命右将军点齐兵马，出城迎战。只要温归敢靠近一步，就把他杀个片甲不留。喂，温归带兵到了赤谷城外。是啊，昆明已经派出右大将出门迎敌了。右大将倒算是会打仗，可温归骁勇，乌孙无人能敌呀。除非是昆明亲自挂阵，要不难有胜算。你说这温归真要是杀回赤谷了，那第一个就得拿我开刀啊。那紧接着就是夫人您呐。闭嘴！父王动作好快，看来早就有所准备。你先下去吧。此二处兵力薄弱的地方，更加要严防死守。将军，你听，外面有马蹄声。出去看看。阵法严密，必定是右大将安索克。他还真是粗中有细。此人惯用骑兵，你们要加紧人手布防，以防他深夜袭营。喂。解忧，我不能让你出事。可是你会怪我吗？这次我可真是无路可退了。牢头大哥，牢头大哥，哎，今天外面怎么这么热闹啊？想必右夫人还不知道吧？温归已经带兵到赤谷城下了。温归？对，说是为了您下囚的事儿，才兵伐赤谷城的。这可不是小的说的啊，我只是道听途说而已。谢谢夫人，谢谢夫人。昆弥，听说温归牢头大哥，牢头大哥，哎，麻烦你帮我打一盆水来好吗？这，万一昆弥一会儿来看我，我总要梳洗一番。行，小的这就去，您稍等一下。昆明，什么事儿呢？这么着急啊？啊？哎，夫人不用回避，坐下。说。回禀昆明，斥候来报，匈奴大单于以帮昆明平息温归叛乱为由，驱甲8万，直奔我乌孙边境而来。啊，谢谢夫人，谢谢夫人。昆弥，听说温归顾今天不想听到这个名字，是我多嘴了。没关系。我到夫人这儿来啊，就是想透透气，换个心情，
然后看看咱们的孩子，啊。虎姑能让昆明换个心情，是虎姑的福气。果瑞亚，去看看羊腿好了没有？喂，昆明，什么事儿啊？这么着急啊？啊？哎，夫人不用回避，坐下。说。回禀昆弥，斥候来报，匈奴大单于以帮昆弥平息翁归叛乱为由，驱甲8万，直奔我乌孙边境而来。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匈奴大单于驱甲8万，直奔我乌孙边境而来。真是怕什么来什么。翁归这个时候就在城下。匈奴这个时候出兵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真是岂有此理！匈奴这个时候出兵，那大汉一定也会出兵，到时候就是3方大战。乌孙被夹在中间，就会陷入万劫不复之境。匈奴军情，你是不是早已知道？是。前几日收到父王的书信，刚刚本想禀告昆弥，可是昆弥不让。你是要去找他吗？你很聪明，但是有时候太聪明，不是好事。还梳妆打扮了一番，看来你是知道姑要来啊。解忧给昆弥请安。昨日夜观天象，算出昆弥会来看我，所以特意梳洗打扮一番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这儿跟我贫嘴？解忧知错，我听说了城外有一些变故，所以猜想无论如何，昆弥也该来一趟了。真是个个聪明，但是个个都不让我省心。您说的个个，是指我和胡姑吗？好了，姑也不跟你绕弯子了。我现在给你个机会出去，只要你在群臣面前认错，陈词罪己，胡姑答应原谅你的话，我就放你出去。为何要我跟胡姑认错？我是放走了李陵，但这是情理之中的事情。我不认为我做错了。如果换做昆弥，你的朋友有难，你是救还是不救？好生不懂事的丫头！你知不知道，匈奴大单于亲率8万铁骑，正向我乌孙而来。昆弥让我跟胡姑认错，是希望胡姑劝匈奴退兵，何苦右大将和翁归不打便可？胡说！翁归是犯上作乱。
现在右大将跟他两军对垒，刀剑出鞘，怎么能不见血？不过我告诉你，就凭温归，他休想进得了赤谷城。那是自然，有昆弥在，谁能拿下赤谷城？只是我认为，昆弥这个时候担心的不应该是温归，你现在担心的应该是大汉和匈奴在乌孙这块火焰上加一块柴火吧。所谓釜底抽薪是最好的办法，没有了这块柴火，这火怎么也烧不起来。所以恳请昆弥让解忧出去，劝温归退兵，为昆弥解忧。不行，有你做说客，无论成败都会遭人非议。都这个时候了，昆弥还怕遭人非议？赤谷城有难，这是国事。那我问你，你这么做是想帮我呢，还是想帮温归？解忧愿竭尽全力救乌孙于水火之中。好，我答应让你去，但不是劝温归退兵，而是劝他投降。明天日落之前，你让温归独自来见我，向我请罪。否则，我宁愿拼个两败俱伤，也要让他丧命在赤谷城下。解忧明白。前面就是右大将的营寨，将军温归的营寨，必须要从这儿走的。可是这么近，不是很容易被发现吗？不能绕远走吗？不行，公主，再往西咱们就下河了，只能从这去。对啊，城西是伊烈水，水会映出我们的身影。看来我们只能拉着马，从这里悄悄过去。走，上马！这。等等，我有右大将令牌，尔等还不放下弓箭？这位兄弟，你怎么会有右大将的令牌？关你何事？右大将是我共命的兄弟，赶紧把路让开，我们有要事要办。这可不行，还是请几位随我们去见右大将吧，否则小的们也不好交代呀。去就去。哎，安索克，你小子什么意思啊？敢暗算我们？凤姑娘，此话怎么讲？让他们出去。喂。右夫人，夫人，你们这是？我有要务在身，经过你们营地附近，遭你手下伏击，非要置我们于死地，不知是为何？伏击？右夫人明察，这其中必有误会。一个时辰之前，我收到昆弥的旨意，说有奸细出城，命末将派属下前去截杀。莫非末将的属下把夫人当成了奸细？在下万死难辞其咎。昆弥的旨意，你倒是推得干净。旨意在哪儿？拿来看看。将军请起。真有旨意？跟夫人不敢说假话呀，只是那送旨的使者并没有把书信留下，只是让末将过目之后，就把书信带走了。怎么证明是昆弥的旨意？上面有昆弥的印章。昆弥的印章。此事太过蹊跷，实不相瞒，这次我来就是奉了昆弥的旨意，来劝温归退兵。我本是死牢中的人，
如果昆明要置我于死地，何必绕这么大一个圈子，把责任推到你右大将的身上？右夫人所言极是，末将知道是夫人的话，也是万万不可能动手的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咱们刚从死牢出来，中途没有半点停息，难道有人跑到咱们前面去捣鬼？就是啊，公主当说客这个事儿，除了咱们和昆迷，其他人都不知道。也许死牢当中有敌人的耳目。公主说的是胡姑，我倒不觉得是胡姑。不是她会是谁啊？不管是谁，这个人就是为了阻止我跟温归见面，为了让乌孙内乱。右大将，末将在。我知道你是忠臣，麻烦你多派一些人手，看看还有什么人在赤谷城周边活动。末将领命。末将还会派人护送公主前去温归处，以免路上再遭什么不测。安索克，要护送你亲自去，你那些手下我可信不过。怀大哥，请立刻召唤信营，书信长安，务必告诉皇上不要急于出兵，不然乌孙的局势将无法挽回。属下明白。温归是为了我才起兵的，如果他要我跟他从此离开这里，远走天涯，我该如何面对？该如何回答他？我该告诉他，为了乌孙和乌孙的百姓，我们不能走吗？这真的是我内心所想吗？殿下，有什么军情吗？回殿下，右夫人解忧公主求见。解忧？她在哪儿？就在帐外。解忧。右夫人解忧，拜见左大将军。公主，我们先出去了。平时，你要么是把我推开，要么是赏我2个耳光。今天怎么那么听话？因为怎么都是一死，还不如让你多抱一会儿呢。既然如此，我就再多抱会儿。好了，你要打便打，要骂便骂。为什么看着我不说话？是，我是太冲动了，但那是形势所逼。我接到密信说昆明3日之内要治你死罪，你让我怎么能不着急？匿名信你也信？纵然只有5分信，可即便只有1分，你让我怎么坐如泰山，视而不理？好了好了，不怨你就是。你为救我起兵，我心中恼火，9分都在骂你怨你，但有1分其实是说不出的开心。你不顾一切来救我，若不是这样的话，我怎么能见到你？
哪怕只有1分开心，骂你的话我也说不出口了。亲，但是有些话我知道，我说出来你会不开心，可我还是要说。你不用说，我也知道你要说什么。是王兄派你来当说客，劝我退兵的吧？你这么聪明，那我后面的话可以不用讲了。我可以投降，反正我不是真要起兵。不过，王兄得先答应我的条件。他必须要处罚胡姑和长山这2个小人，否则我是不会退兵的。你比我更了解你的哥哥，你觉得他会答应你的条件吗？以他的脾气，自然不会。可是我既已起兵，目的未达成，又怎能轻易退兵呢？没事，现在不退也没关系。等我打败了右大将之后，我就可以坐下来跟王兄谈条件了。等他处罚了胡姑和长山，我再向他负荆请罪也不迟。你说呢？怎么不说啊？对了，我还没问你呢。王兄是怎么答应让你来见我的？你答应他什么了？你听我说。你先听我问完。你究竟是来帮我的，还是来帮王兄的？为了整个乌孙，也为了你。你若对乌孙还有半点情谊，就不应该出兵攻打赤谷城。不管你是因为谁，我知道你一定可以打赢右大将。可就算你打赢了他，你也势必大受损伤。不等你跟昆弥提条件，你就已经死了。为什么？匈奴大兵已经逼近乌孙边境，这事错不了。我已部署了2万精锐，在匈奴的边境可以抵御匈奴大兵。这次大单于亲自领兵，率甲8万，你的2万精锐可以抵挡几时？一旦汉军再介入，形势就非常复杂了。到时候，乌孙陷入战乱，你就是千古罪人。你这说客好生厉害啊！如此看来，我只有投降一条路了。昆弥希望你独自回城跟他谢罪，他可以考虑赦免你。你信吗？我不信。你我虽无非分之举，但彼此相爱。昆弥让我来做这个说客，怕是对你我感情心中有数，所以无论怎样，他都不会饶过我们俩。你的意思是，即便我去让昆弥处死，也总好过当千古罪人，是吧？我不要你死，为何要死？我要跟你一起回去，一起回赤谷城，跟昆弥谢罪。这个条件对我倒是颇有诱惑力，可是我不能答应。为什么？你让我为了乌孙罢兵，单说这一点让我死都可以，可我这么做也是为了你，为了除掉那些害你、那些祸国殃民的人。可现如今，我不仅要丢掉性命，我也处罚不了他们，也救不了你。你觉得你还会劝我投降吗？那些想害我的人，你一辈子也杀不完。我也从来没有怕过，为何你要死？活下来才有希望，对吗？昆弥给你最后的期限是明日傍晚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再想一想。
右大将差人来报，右夫人解忧。右夫人解忧，已至翁归殿下营中。知道了。这茶都验过了吗？都按照公主的吩咐，是古瑞亚亲自尝过的。公主，小心点自然是好的，但咱这宫中照料吃喝的，全是大单于亲自挑选，随公主陪嫁过来的，都是可以信得过的。这个我知道。自从解忧说我被下毒之后，我成天提心吊胆的。那公主这2日可还有头疼发作？这2日是好一点了，只疼过1回。可我还是不放心，也许我应该听解忧的，让那个汉人女医官一说来给我看看。那可不好，公主万万不可中了解忧的圈套，咱不能自己送羊入虎口，不是？什么事啊？是夫人安插在右大将身边的人，说是昨天半夜解忧到了温归的营寨里。还有这事儿呢？这可不好。想什么呢？我说什么你都不听，倒关心起来我在想什么。就不能多待一会儿吗？这仗就不能不打吗？我打，是为了乌孙，为了你。你的自负会害了所有人。如果这一仗一定要打，我希望你能活下来，去一个没有人认识你的地方，静静地过完你的余生。我不想听到你战死的消息，我受不了。你问我在想什么？我告诉你，我在想，一旦匈奴的战火燃烧到这里，这赤虎城的美景，怕是再也见不到了吧。你让他失望。撤！殿下，
是否出战？出。为什么不出？让开！我是长山西侯的妹妹。翁归，你不要死！你一定不要死！公主，是否马到成功？那还是请公主赶快进城吧，这里马上就要变成战场了。我想留下来，我想在阵前做一些拖延。公主，事已至此，战争是不可避免的。公主，快看，这！翁归，安索克，你我曾同在军中共事，也算是有生死之谊。今天我翁归有2个请求，你能否答应呢？你答应了，我便投降。殿下请讲。1，我翁归向昆弥投降，但我麾下几万兄弟归属右大将安索克管。你要带领他们去到边境抵御匈奴，你要替我照顾好这几万兄弟的性命。殿下放心，我安索克一定竭尽全力。第2，你要让全赤谷城的人知道，是右夫人解忧公主，她说服了我，是她阻止了这场叛乱，她阻止了这场战争。义不容辞。你答应了？放心吧，我不会让兄弟们为难的。来，把我绑了吧。不必了，右大将，出了任何问题，我解忧一人承担。我会亲自带翁归回去见昆弥。知道你会不忍心，会陪我走这最后一段，又让我得逞。我愿意让你得逞，有你陪着，即便是王兄要我这颗项上人头，我也认了。我不想死，我也绝对不会让你死。殿下，你说如果昆弥不肯原谅温归怎么办？说不定还会连累咱公主呢。现在急也没有用。就算昆弥原谅温归，放过公主，可真正想害公主的人，还在伺机而动。如果公主那么轻易就被害了，要你干嘛知道？不打仗了，温归殿下投降了，是右夫人拯救了赤谷城。不打仗了，温归殿下投降了，是右夫人拯救了赤谷城。算了，温归没事就好了。夫人的意思是，解忧劝服了温归？不错。一定是昆弥让解忧去当说客，只是没想到，温归竟然为了解忧投降。哼，解忧还真有手段呀！啊，真是可惜了夫人的一石二鸟之计。但是小侯不明白的是，昆弥怎么可能放得下自己的面子，
却让解忧当说客。你不是应该高兴吗？之前是谁派温归让他去祭旗的？夫人不能这么说。温归投降是解了眼下的很多麻烦，但是夫人您想啊，他和昆弥的感情至深，他俩是兄弟，万一哪天昆弥高兴了，把温归放回来重掌大权，您说，温归会不提他为何起兵吗？万一到时候查出那信是小侯写的，你想怎么样？我觉得夫人应该抓住这次机会，面向昆弥阐明利害，千万不能让昆弥心慈手软。夫人，务必抓住这次机会，置温归于死地。说起来，你也是温归的七兄，你还真不心疼你的妹妹阿依拉？那毕竟是我妹妹，我能不心疼吗？但是小侯更愿意为夫人尽忠心呐。左夫人能弃年少时的情谊于脑后，以大局为重，这才是真英雄啊！行了，昆弥也不是软耳朵根子，凭我们说两句，他就能杀温归的。杀温归也得看时机呀。只要温归倒了，朝廷上亲汉派的大臣势必会受到打击。到时候，我看谁还敢跟我作对。大胆！谁让你进来的？穆哈兹无礼，请太后恕罪。为什么这么阴冷黑暗呢？是昆弥不让点灯。哎，穆哈兹，谁让你多嘴的？穆哈兹，你先出去吧。喂。母后这么晚来，是有什么急事吗？温归投降的消息，你是怎么看的？温归能及时悬崖勒马，赤谷城避免了一场大战，当然是好事。好事，可我觉得你反倒很不开心啊。儿子哪有不开心？那就好。既然温归他投降了，罚自然要罚，但我看是不是可以从轻处理？不行。温归能及时投降，吾倍感欣慰。但是法理不能饶他。他已经投降，你怎么能杀他？自古以来，犯上就是死罪。我要不杀他，我怎么服众？那你是因为他造反要杀他，还是因为解忧要杀他呢？母后，我怎么想的有什么关系？关键是温归，他犯的是死罪。当然有关系。现在我吴孙内有亲汉派和亲匈奴派的斗争，外有匈奴军队虎视眈眈。你若是明君，怎么可能因为一个女人而触杀良将呢？再说，温归他是你的弟弟。那您要我怎么办？我倒希望解忧，他没有劝降温归，那样的话，我就能跟温归痛痛快快的打一仗。可是解忧，他竟然把温归劝降了，那可是温归呀。
从小到大谁都不服的温归，他俩若无私情，温归怎么可能听他的？那你想怎么样呢？把解忧一起杀掉吗？你不是孩子了，怎么净说些胡话呢？不说解忧是大汉的公主，就凭她侄女兄弟之争，就已经赢了赤谷城上下的人心呢。你怎么可以无凭无据就说她和温归有私情呢？那我不管，反正温归我是杀定了。我是乌孙的昆明，我说杀谁就杀谁。至于解忧，我暂时不会杀他。昆明，你是对解忧动了真情了。你根本不怕别人的非议，你是真的妒忌解忧和温归了。你没有。儿子，你听母后说，你怎么可以对一个汉人动真情呢？你忘了细君的事了。你动了情，最后伤的只能是你自己啊，儿子。你是君王啊！这些和亲的公主都只是君王间博弈的棋子，这你应该知道的。别说了，母后，你别说了。君须民，你要干什么？母后，解忧和温归，他们的事是朝堂上的事，母后不要再管了。国自有定夺。为什么一个人都没有？没有人，才是真的麻烦了。罪臣温归，叩见昆明。臣在边境得知右夫人被囚，因担心朝中有人故意破坏、挑唆大汉与乌孙的联盟关系，情急之下起兵赤谷。臣一心只为清君侧，为右夫人鸣冤，绝不敢有半点逾越非分之想。可是，臣发兵事时罪无可赦，所有过错，臣愿全部承担。这么说来，你想替右夫人鸣冤？回禀昆明，李陵突然来乌孙，此事实在蹊跷。右夫人并非莽撞之人，定不会贸然写信给李陵。此事定是匈奴人为了构陷右夫人，暗中设计。昆明，我了解右夫人，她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乌孙，即便是有错。住口！你说你了解她，你凭什么了解她？你别忘了，她是我的女人。昆明，温归不是这个意思。那她什么意思？你还在这干什么？这是朝堂，你一个后宫妇人在此，成何体统？你不是说过劝降温归之后就自己回大牢吗？